哈利路亚。弟兄姊妹，我们进到冬季训练生命记的结晶读经。感谢主给我们这一次的训练，叫我们借着训练受他成全，成为合乎他使用的器皿。盼望在这次的训练当中，我们都完全的分别出来，在这次的训练里面，我们都不迟到早退，都进入每一篇的说话，好叫这些话成为我们里面的构成，叫我们能够进入生命记所启示的基督，不仅进入，还要经历并享受它。好，关于生命记，我信弟兄姊妹，我们已过都有追求，都有事先的预读。整卷生命记有34章，主要有8个重要的分段。头一段是说到往事的追溯，从1章1节到4章43节。第二段是最长的一段，乃是律法的重申，从4章44节一直到26章结束。接着到第三段，关于警告的话是在27、8章。第四段是立约，29连同30章。接着到第五大段，就是说到最终的劝诫和嘱咐，在31章。第六段是说到摩西的歌，从31章的末了一直到32章。接着第七段乃是摩西的死以及他的继承者，那这个是在32章的末了连同34章。最后第八乃是摩西的祝福，就是在33章。那主人伯恩在生命读经里面也提到，关于生命记有9个要点。我们可以说，这个总括的来说，他在讲3个人。第一个就是神，第二人，第三就是基督。关于神的部分，生命记给我们看到他显明神，关于人的部分就是暴露人。那关于基督呢，生命记给我们看到他是成名基督的一卷书，启示基督的一卷书。在生命记里面，我们看到神他的心是慈爱的，但是他的手却是公义的。看到人呢是无能的，并且是失败的。若是生命记只停留在写明神、暴露人，我们的光景就非常的可怜。但生命记没有停在这，生命记成名基督，哈利路亚。说到这位基督，他乃是话，作为神的话，他给我们接受，做我们的生命。基督是话，他也要做我们的食物，使我们能够取用它来做我们的滋养。这就是标语的第一段，给我们看到基督是神的话，要做我们的生命，做我们生命的供应。这就是生命记所启示这样的一位基督。那关于生命记啊所启示的基督，我们也可以从生命记的8章来看，主人伯恩他在生命读经里面也有提到，关于这一段，基督啊，他也是神为我们预备我们所要进入的那个目标，甚至呢，也是要使我们能够达到这个目标的那个生命。所以生命记也可以说，主要揭示基督的两方面。首先，基督乃是神为我们预备的目标，他这个目标就是包罗万有的美地迦南地。那这个美地呢，乃是包罗万有之基督的预表。这位基督从生命记来看，对我们乃是一切。主要在生命记的8章7到10节给我们看到，他是水、小麦、大麦，他也是葡萄树、无花果树、石榴树跟橄榄树，它也是动物、奶和蜜，末了它是石头、铁跟铜。这些项目都在生命记8章7到10节给我们看到，所以它对我们乃是一切。美地预表包罗万有的基督，它是神
预备的地。所以神说，你以色列出埃及之后，不是要停在旷野，乃是要上到流奶与蜜之地。第二呢，生命记也揭示基督是那满带力量和能力，使我们能够达到这个目标的生命。所以一面基督是目标，一面也是我们能够达到这个目标的生命。我想这是起头开头的话和弟兄姊妹交通。我们现在就来看关于第一篇的信息，请我们一同用灵宣读《生命记》一卷。好，关于这一篇的引经啊，我们可以看到读经的部分，包括了《生命记》30:11-14，《罗马书》10:6-9，《生命记》8:3，《马太》4:4。这四处经文主要是纲要的第三大点，我想也是主要的部分。那诗篇119:1-2，连同9，刚刚在第三大点也有提到，主要在第四大点，我们大家可以看。末了生命记27:1-8，就是纲要的第五大点。事实上，这一篇五个大点的头两个大点，基本上就是前言。第一大点给我们看到，生命记是律法书的总结，是摩西五经包罗一切的结语。接着就要从这个生命记当中给我们看到以色列人的两代，头一代跟第二代。头一代几乎倒闭在旷野，除了加勒跟约书亚。第二代预备好要进入美地。那关于这两代呢，我们要从预表来看，它就是我们的旧人跟我们的新人。那这是纲要的第二大点。第三大点就从生命记跟罗马书对照来看，关于基督是神的话。保罗在罗马书10解释生命记30，这个待会我们会来看，就是第三大点。第四大点就是从诗篇119来看，我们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神口里所出一切的话。所以第三跟第四个大点，我们可以说它是我们的生命，它是食物，也是我们生命的供应。末了就从第五个大点要来看关于生命记27:1-8，描绘美地入口的景象。这里石头立起的碑、祭坛还有供物都预表基督。所以我们可以说，第一篇我们可以来看生命记的内在意义是什么。生命记它是一卷论到基督的书，我们必须要有深刻的印象。甚至往后2-12的发展，每一个节经都说到基督。第一大点我们一同读，生命记是律法书总结的话。好，关于生命记，它乃是律法书的总结，是摩西五经包罗一切的结语。若是没有生命记，这个前面的四卷书啊就没有结语。所以我们可以说，生命记呢乃是律法书的总结，摩西五经包罗一切的结语。好，我们往下来看下面的终点。第一终点，弟兄读来。生命记意思是第二律法，因此表征对神圣复数。好，他这个就字面上的解释，生命记原文的意思就是第二次的律法。第二次的律法表征什么呢？对神圣律法的复数重生。为什么需要复数？为什么需要重生？好，请姊妹读第二重点。律法头一次是借着，第二重点就帮助我们来认识为什么需要复述重申神的律法。这里我们看到律法头一次借着当时80的摩西颁赐的。下面引经出埃及记7:7，摩西亚伦第一次对法老说话的时候，那时候摩西年80，
我们知道在何烈山神的山，神在荆棘火焰中向摩西显现，就打发这个摩西回埃及去带以色列人出埃及。所以当他们回埃及去对法老说话的时候，被记载在出埃及记七章这里。那时候摩西年几岁呢？80岁。我们知道他们出了埃及，在旷野西乃山，神借着摩西就颁赐了律法。那一次摩西颁赐律法，他所说的对象是谁呢？就是那些出了埃及的第一代。接着再往下，他就说到40年后，除了加勒与约书亚第一代的人都已故去。好，这下面我们要来看关于下面已经生命记2章14节，这里说到，自从我们离开加利斯巴尼亚到过撒列西的时候，共有38年。那38年他们在旷野做什么？漂流。什么原因会在旷野漂流呢？因为他们在加利斯巴尼亚有一次非常大的失败，摩西打发12个探子去窥探美地，可是回来却报了恶信。以色列人有了那个不信的心，因着他们不信的心，使他们当时没有进美地，因此就在旷野里面漂流。就着这里《生命记》2章的记载，有38年，直到那世代的兵丁都从营中灭尽。这个就指的第一代说的，正如耶和华向他们所起的事。所以在纲要的2终点就说到，第一代的人都已故去，除了谁呢？加勒和约书亚。那这两位呢，待会我们在1小点里面会看到，他们两位都得以进入美地。那接着就说到，摩西再次向以色列人讲述律法，而这次讲述的对象是预备好要进入并具有美地的第二代。所以第二代需要预备他们，避免他们重复第一代的历史失败，所以需要再重申律法、复述律法，好叫他们能够清楚明白神在他们身上的旨意。好，关于《生命记》8章6节到10节，我们刚提过了，那就是美地以及美地上丰富的出产。第一小点，我们一同读：我们若要完全具有基督做美地，就必须谨慎，好，我想下面3个小点都在说我们要如何完全具有基督做美地。头一个点就需要认识，必须谨慎，免得有不信的恶心，这也是最重要的。在第一个小点提到不信的恶心，这就是为什么第一代都倒闭在旷野，无法进入美地的原因。好，在下面的引经里面，我们可以来看《生命记》1章25节，他们手里拿着那地的一些果子下到我们那里回报说，他们就是指去窥探美地的那12个人。他们回报什么呢？耶和华我们的神所赐给我们的是美地。接着26节，以色列人却不肯上去，违背耶和华神的话。为什么不肯上去呢？因为在28节，他们有不信的恶心，回报的探子说，那地的民比我们又高又大，诚意又宽大又坚固，高的顶天。我们在那里还看到亚纳人的子孙，所以他们害怕进去美地之后就丧命。他们不信靠神的话，神应许要带他们进入那流奶与蜜之地，他们却没有抓住神应许的话，他们有了不信的恶心，因着不信，所以里面不服，也就没有进入美地，以至于在旷野漂流。事实上，从何烈山神的山到加迪斯巴尼亚美地的入口，就着路程来讲，不过就是走11天的距离，但是他们却在旷野漂流了38年。当然，在旷野里面，他们神更换他们的饮食，他们被对付，被神炼尽，预备他们。我想这个也是圣经非常重要的部分。那可惜的就是他们那个不信的恶心，使他们没有在当时进入美地。所以第一小点说，我们若要完全具有美基督做美地，就必须谨慎，免得有不信的恶心。第一代就是倒闭在旷野。那我们接着往下看，
在三十五节，这二世代的人连一个也不得见我起誓要赐给你们列祖的美地，这就是第一代二世代的人。三十六节，唯有耶弗尼的儿子加勒必得看见，因为他专一跟从我耶和华。三十七节，连摩西也不得以进入，耶和华为你们的缘故也向我发怒，这个我就是摩西说，你也不得进入那地。到了三十八节，那伺候你的嫩的儿子约书亚必得进入那地。所以我们可以说，在头一代当中进入美地的只有两位，就是加勒和约书亚。到了三十九节，就给我们看到，并且你们的孩子，这里的孩子就是第二代，必进入那地。我想这个不进入美地的原因，就是他们当中有了不幸的恶行。接着我们一同来读第二小点，我们若要完全具有基督做美地，就必须提防怨言、不满和秘密的疾孤、牢骚与抱怨。我想这个就是以色列人在旷野当中他们的情形。怨言、不满、疾孤、牢骚、抱怨，以至于他们在旷野 那段时间、就是漂流，就是浪费。所以我们都需要在教会生活当中，腓立比书二章十四节提醒我们，凡所行的都不要。对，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过教会生活，我们需要留意以色列人的历史，就是我们的见解。他们在旷野里面的生活就是怨言，就是牢骚抱怨。我们要留意我们的教会生活，我们应该要说建造人的好话。我们的教会生活不要发怨言起争论，我们都需要照着灵而行。第三小点，我们一同读，我们若要完全具有基督做美地，就必须提防在衰萎这词还是以风俗影响力，或在地居留太久而失去了属灵的新鲜，并且原初给予人的印象。好，这就是三个我们需要留意的。第一，不要有不幸的恶心；第二，提防怨言、疾孤、牢骚、抱怨，也要提防在那地的衰萎。好，第三重点，我们一同读。第二代大部分的人未曾在西乃山亲临实践律例和典章的颁赐，因此神使摩西有负担，复述重申律法。这复述乃是重新训练。当时啊，摩西已经120岁了，事实上他即将离世。对于他来讲，他看第二代就好像父亲看孩子一样，他自己是没有办法进入美地，而且当时在旷野漂流的那40年当中，他都身经，就是他都在其中，他也很清楚第一代发生了什么事，所以当他有负担在重复律法的时候，他那个心啊是非常沉重的。一个为神所用的仆人却无法进入美地，然后他在预备第二代进入美地，所以他的复述、他的重生都是带着负担的。这里就是纲要所说的，因此神使摩西有负担，复述重生律法。那这复述重生的用意是什么呢？重新训练长期漂流后的新一代的以色列人，为的就是预备他们进入神所应许的美地，承受这地为产业，避免他们啊重复第一代的历史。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生命记不仅是对以色列第二代说的，也是对我们所说的话。很多时候他们的历史啊就成为我们的经历。我们很常啊在教会生活中容易因为失败软弱就重复他们的历史，但是这些话对我们今天的教会生活都是非常好的提醒，提醒我们需要留意我们的生活，我们需要向主敞开，在他话的光中，好像生命记的话是对我们说的一样，我们要避免重复他们第一代的历史，使我们能够在教会生活里面积极的往前。好，生命记三章八节经文就是提到，神带他们出埃及不是要停在旷野，乃是要上到美好宽阔流奶与蜜之地，最后进入这个美地的就是神所预备的第二代。好，我们接着请弟兄姊妹翻过来，
第二个大点，我们一同来看关于在生命记当中的这两代以色列人，我们不该仅由字面来解释，也该按预表来解释。按预表来解释，第一代预表我们的旧人，第二代预表我们的新人。头两个终点，从哥林多前后书，我们要来看关于保罗写这两卷书的用意。第一终点，保罗写哥林多前书的用意是要帮助圣徒们经历旧人死去，新人长大。所以在生命记里面的第一代就预表我们的旧人，第二代预表我们的新人。哥林多前书的用意要帮助我们经历旧人要怎么样，新人要长大，就是要我们啊一直不断的经营基督，享受基督，它是美地。我们要在这地上不仅生根，还要有经历、有享受、有丰富的出产。所以在第二个重点就说到，我们要享受美地。这个美地乃是预表基督。在哥林多后书这一卷书里面，就说到美地预表那做经过过程之三一神具体化身的基督，赐给我们做神圣的恩典，给我们享受。我们如何能够不断的经历旧人死去，新人长大呢？就是要享受基督。弟兄姊妹，我们的生活应该是享受基督的生活。我们每天要分别时间来享受主，亲近主，吸取他。他对我们来讲是极其亲切便利的，他是神圣的恩典要给我们享受。这就是临前临后保罗写这个书的用意。好，第三重点，我们这个经历享受啊，要到完全的具有。我们一同来读第三重点，我们需要是那些在生命里长大，在生命里长大，就是消除旧的一代。对，我们需要在生命里长大，不断经历脱旧更新，就是要经营、经历并享受基督，直到完全的具有。第四终点，我们来看，这乃是神的经纶，一同读。神的经纶是要我们的旧人、外面的人被消毁，而且我们的新人、里面的人日日被更新。所以灵后四章十六节，我们外面的人虽然在毁坏，里面的人却日日更新。神的经纶就是要我们天天经历脱旧更新，这需要新陈代谢的变化。第五重点一同读，变化是神工作内在新陈代谢的过程，为将他神圣的生命和性情特别到我们的魂里面，将基督和他的丰富带进我们，做我们新的元素，而把我们老旧天然的元素逐渐排除。好，我们需要经历新陈代谢的过程，就是变化的过程。灵后三章十八节要渐渐变化与主同样的形象，罗马书十二章二节提到要借着心思的更新而变化。最后末了第六终点总结的话，一同读来。因着主的怜悯和恩典，我们进入主的恢复里，我们里面就产生新陈代谢。代谢的过程就使我们经历更新和变化，这个最后呢，我们在生命里长大、变化，并且我们享受基督作为美地、最终达到这个建造。好，我们接着要来看本篇信息的重点负担，就是末了的三四五三个大点。第三大点，在罗马十章六到九节，保罗将摩西在生命记三十章十一到十四节的话应用于基督，指明诫命就是神的话，乃是作为话的基督，他是神口里所呼出的气，就在我们口里，也在我们心里。那第三大点啊，基本上就是保罗他在罗马书十章六到九节，他解释了摩西在生命记三十章十一到十四节的话。在这个解释里面，给我们看到基督
基督就是神的话。他这里啊，说到诫命是神的话，诫命不仅是神的话，也是作为话的基督。而这位基督呢，在这个生命记八章三节啊，提后三章十六节，给我们看到他也是这个神口里所呼出的气，就在我们的口里，也在我们的心里。好，关于这里啊，我们需要来读这两段的经文。好，请弟兄姊妹，我们先翻到第一页。好，第一页，这两段的经文非常重要。好，读经，下面我们先来看《生命记》三十章十一节。在十一节这里，他乃是说：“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这诫命，对你不是难的，离你也不远。”我们要留意，在十一节这里。不是说到话，乃是说到诫命，请你把诫命圈起来。接着十二节、十三节就说到这个诫命，不是在天上使你说谁要替我们升到天上取下来给我们，使我们听见可以遵行呢？好，在十二节、十三节啊，就继续说到、哦、这样的诫命。十三节说，也不是在海外使你说谁要替我们过海取了来给我们，使我们听见了可以遵行了。我们留意一下十三节那个海、哦、它是写海这个字，所以在这两节里面所说的都是指的十一节的诫命，而这个诫命呢就是话，这个话就是从神口中出来的气。所以在十四节我们一同读来，这话好，十四节，这节不是说到诫命，乃是说到话，请你也把那个话圈起来。所以在十一节，我们看到吩咐你的是诫命，到了十四节，这话却离你甚近。所以我们可以说，这诫命就是话，是从神口中出来的气。保罗在罗马书十章六到九节，就是在解释生命记三十章十一到十四节。接着我们要来看罗马书的这一段，罗马书十章六节，我们一同读：但那本于信的，八节，这意到底怎么说？他说：就在你口里。这就是我们所传，就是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好，我们可以看到十章六节说到，谁要升到天上，就是要领下基督来。这是保罗对《生命记》三十章十二节的解释。表面看，在三十章十二节没有说到领下基督。因为经文十二节是说到取下来给我们，然而我们需要思想这一节，照着主仆恩的交通啊，这一节的确是指着基督说的。在十二节所说的就是十一节的那个诫命。神的诫命是什么呢？我们刚刚已经说明了，神的诫命就是话，整本圣经就是神的说话，都启示话就是基督。在约翰福音一章一节就说到，太初有话，话与神同在，话就是神。所以我们可以说基督是宇宙中独一的话。照着保罗的领会，从天上把话取来，就是把基督领下来。这就是保罗在罗马书十章六节的解释。因此啊，把话取来就是领下基督。接着在七节保罗也继续说，谁要下到无底坑，就是要领基督从死人中上来。那我们要留意，在生命记三十章十三节，我们刚请弟兄姊妹圈的那个海，到了罗马书十章七节，这里是无底坑。那海呢，是无底坑的出口。在启示录九章啊，就说到基督是要从无底坑里出来，但是到了十三章，却说到敌基督要从海中上来。敌基督在
九章说要从无底坑出来，到了十三章，十三章要从海中上来。当然，敌基督是不会从两个地方出来的，他就是从海中上来，而海就是从无底坑上来，因为海乃是无底坑的出口。所以这里是保罗他在罗马书十章六到七节对生命记这个三十章的解释。好，等到他在十章七节解释的时候，他就说到这个基督从他的复活里啊，从无底坑上来，乃是从死人中上来。所以这给我们看到，在这一段经文里面，我们看到了基督的成为肉体，哦，就是领下基督，他的定死就是到了无底坑，然后他从无底坑里面出来，哦，就是说到他的复活。所以我们可以说，在这里启示了基督的成为肉体、定死与复活。那现在在十章八节怎么说呢？说到这话与我们相近，就在我们的口里，也在我们的心里。就说到他在复活里成了赐生命的那灵，他在他的复活里，就在我们的口里，就在我们的心里，对我们来讲是极其亲切便利的。好，我想这个就是这两段经文的部分。我们最后简单来看一下纲要第三大点第一重点，我们把它读过去就可以。来，我们一同回到纲要的第三大点。第一重点，生命记三十章十二节所说的是指十一节的诫命，神的诫命就是话，基督是神独一的话。在十三节说到的海，在罗马书十章七节保罗说到无底坑，指明基督在死后复活前要去的地方，这地方就是阴间死亡的区域，地的地下之处。领下基督是指基督的成为肉体，领基督从死人中上来是指他的复活，基督从天降下成为肉体，定死复活，这就是罗马书十章六到七节我们所看到的。第三，我们将生命记三十章十一到十四节和罗马书十章六到九节摆到一起，我们就看到一幅关于基督的完满图画，就是他经过的过程：成肉体、定死、埋葬、下到无底坑、从死里复起，在他的复活里成了赐生命的那里，对我们来讲是极其便利，就在我们的口里，也在我们的心里，犹如空气气息，使我们可以接受做我们的生命和生命的供应。好，末了第五小点一同读，作为定十字架并复活的基督自己，成了是生命的灵，也就是那位说话的神所呼出的气，他就是摩西在生命记所律例和典章，在生命记里犹如律法、诫命、律例、典章和派，这样的词都是基督的。好，这里就说到我们接受它做我们的生命。第二重点，我们来看，它也是我们的食物，叫我们可以取用做我们的滋养。生命记八章二节说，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耶和华口里所出的一切事。在马太四章四节，主耶稣就，哦，把这一切事啊说这个乃是一切的话所顶替，这指律法、诫命、律例和典章，就是从神口里所出的话。下面引的经马太四章四节，耶稣说，经上记着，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神口里所出的一切话。在马太四章四节，主引用了生命记八章三节，指明基督也是我们的食物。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基督是我们的生命，他也是我们的食物。基督是神的话，做生命给我们接受，做食物给我们享受。好，我们一同读下面的第一个小点。这一篇啊，无论我们怎么讲啊，这个有限的时间是很难会把它讲得够清楚，请大家回去好好再读，特别要留意参加导引分享啊。我告诉大家，这一篇啊，丰富到我们很难用很有限的时间把它讲得足够。这一篇没有得到，几乎可以说十二篇啊。这十二篇呢，啊，你就没有鸟瞰的图画了啊，因为重复
重生律法的这件事跟基督非常非常有关系，那是摩西在生命记把它点出来的，而摩西在生命记点出来的这件事长了1000多年，保罗把它解释成基督，而且不是随便解的，解得准准的。如果没有这个正确的解释，你就不知道生命记是一本论到基督的书。啊，在我们这个纲要第八页倒数大概第三小点的最末了，它就是第三小点，就是把这生命记跟罗马书两个配起来之后最末了，怎么说呢？我们说整卷生命记都皆是基督，乃是基于此。好，现在我还是请大家翻到第一页，如果没有读懂啊，你就不知道整个生命记在讲基督，你也不知道神颁布律法，神的心在哪里。很多的人读到律法书啊，总是说你这样遵行你就蒙祝福，你不这样遵行你就蒙咒诅，甚至神带领以色列人 进到美地的时候，神借着摩西吩咐他们，你们到了这个基利心山上啊，以色列12个支派嘛，6个支派要上这个基利心山上宣告祝福的话啊，另外6个支派要上以巴路山宣告咒诅的话，你读那个祝福的话，就是你如果这样行这样行就蒙祝福啊，你如果读那个咒诅的话，你如果不这样行不这样行就蒙咒诅。坦白说，如果你就好好读啊，从历史上看，先不要看你自己，历史上看没有一个人会在啊那个祝福的范围，那就证明什么？你不可能在那个祝福的范围，你都会阿闷啊，你不这样子，你不会，你那个蒙咒诅的那个讲的那些话，你会同意的，啊，但是呢，你会失败。历史上以色列人都失败，他们就是我们的借鉴。你有比他好？很多人读到这个以色列人的失败啊，读了半天，想想看，其实也不用追求主了，一定一样的，一定一样的。那即使一样的，我何必呢？对不对呢？有的人就说：“哎呀，反正我不会得胜的，那也不必了，反正大家都差不多啊。林弟兄也不得胜，那我们大家都不得胜，那追求也不得胜，不追求也不，反正大家都不得胜，拼也不得胜，不拼也不得胜，何必呢？”啊，我可以告诉大家，没有生命记，我们真读不懂神在讲什么。你看看这个生命记30章，生命记30章。生命记30章啊，在什么情形下呢？因为生命记啊，前4章主要是往事的追溯，然后接下去在4章的末了，一直到26章啊，长达22个章的篇幅，全部是重申律法、诫命、律例、典章、判语等等，啊，那花了22章啊，重新啊，这个叙述，那都叙述完了。都叙述完了，神就要神的子民啊，在2座山上宣告祝福和咒诅。啊，你行蒙祝福，不行蒙咒诅。啊，那就在这个时候啊，哎，感谢主，30章说了一段话，我们这个生命记30章你一定要好好读啊。他说：“我今日所吩咐你们的这诫命。”对你们不是难行的，那怎么不是难行的？不，你先讲，对你们不是难行的，你会说阿们吗？你看看，林弟兄都不能行了，啊，对你们不是难行的，离你也不远，哎，这个话才刚刚讲，怎么会很远呢？离你也不远，那更妙的就是说。不是在天上，这个话不在天上，这个扯怎么扯那么远啊？他刚刚跟我们讲的话不是在天上，才讲的当然不在天上，跟
于讲的话才刚刚讲完，怎么会死在天上？他说不是在天上，使你说谁要替我们升到天上去，取下来给我们，使我们听见可以追寻。你已经听见了，你取都不要取下来吗？你不是已经听到了吗？还要什么取下来了？也不是在海外，刚刚摩西就在约旦河东和他们讲了这么多，还要到海干嘛？你怎么就扯到海去了呢？谁要替我们过海取来？取了来给我们，使我们听见可以遵行。你已经听了吗？然后说这话却离你甚近，离我们很近，就在你口里，也在你心里。哎，不是啊，在我外面啊，没有在我心里啊。你只能说我听了这个话啊。后面说，在你口里，在你身体心里，使你可以。不在你口里，不在你心里，就是使你不可以存心。我可以告诉大家啊，这一段话历史上没有人把它解释出来。保罗这一个被主得着的一个神的仆人，在他写罗马书的时候，保罗写罗马书啊，可以说在他的职事比较晚期了。啊，除了进到监牢之前呢、啊，最后一本书就是写罗马书嘛。写罗马书的时候，他十章六节，我先把十章四节，请你们回去把十章四节啊抄进去，这里没有写。十章四节怎么说呢？保罗说，原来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所以讲律法讲半天呢、啊，律法的总结就是。我们中文翻总结、啊、英文翻 end， 你也可以说终结，或者律法的了结，或者律法就结束在基督，整个律法就是基督。如果你没有留意律法是基督啊，你怎么遵行啊？没有人行得来。然后底下说啊，使凡信的人都得脱离，就是律法，简单说，律法总结结在基督，凡信的人，不是说凡行的人，你注意啊，凡信的人都不成，你行啊是行不出来的，就被定罪啊，这个没有义人，一个都没有，你要去行没有。然后呢，接下去第六节，那本于信的义如此说，你不要心里说谁要升到天上，就是要领基督下来。你看看这个保罗解经啊，把那个话领下来说，领基督下来。领基督下来是什么？他的成为肉体啊，不是吗？感谢主啊，当神成为人的时候啊，基督就从天上下来了。一个预言，在圣经的旧约里，借着摩西所说的话，保罗解释出，谁要升到天上，把他领下来，感谢主，谁也不能领他下来，是神成为肉体，神已经下来。谁要下到无底坑里，把基督领上来呢？这个摩西是说海啊，保罗讲成无底坑啊，海是海，无底坑是坑啊，是不是呢？是地心啊。我可以告诉大家，哎呀，没有时间讲很多。我可以告诉大家啊，这个宇宙中啊最奥秘的地方，三层天和乐园啊，保罗在写零后十二章啊，他说他去过，是在灵里，在身内，还在身外，他说他也搞不清楚，但无论如何他去过。读海的时候，他懂这是。你如果去读启示录第九章、第十一章、第十七章，都亲自点出敌基督要从无底坑上，然后十三章说他要从海中上来，同样一位从海中上来的是从无底坑上来。所以当保罗去解这个经啊，什么意思呢？是啊，基督不仅是成为肉体啊，也为我们钉死十字架，在埋葬啊，他进到地心去了，他进到无
能够实行的动力、力量、生命。如果不是他，没有人能行。保罗在罗马七章说：“立志为上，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我真是苦啊！谁能救我脱离这取死的身体？”到了第八章，他说：“感谢神，如今他在基督耶稣里啊，这个生命之灵的律啊，已经释放了他，脱离了罪和死的律。”所以保罗才鼓励我们众圣徒要照着灵生活行动。Amen。所以今天，亲爱的弟兄姊妹啊，整个律法在出埃及记颁布律法的时候啊，没有那么清楚给你点出他是基督。在生命记重申律法的时候，这个四十年，他看着百姓失败、失败、失败，没有信心，没有力量，走不动，他自己也失败，全体失败，失败来失败去，他清楚了，原来。圣经上对我们说的话怎么实行呢？不是你行得来的，没有一个人是义人。感谢基督已经从天，神已经将他带下来了，他已经为我们死，下到地心去，已经神将他领上来了。今天他是赐生命的灵，借着你呼喊他，你相信他，他就在你的口里了，就在你的心里了，是使你能够遵行。所以今天你如果不是靠基督啊，你就在以巴路山那个地方，你就在律法的范围里面。但感谢赞美主，我们今天不在律法的范围，律法的总结根本就是基督了。今天我们要在祝福的范围里，最后一篇信息就讲这个。所以我说第一篇没搞清楚，最后一篇其实一到十二篇你全部没搞清楚。好，我可以告诉大家啊，你们回去好好读这两段，你去读嘛。怎么那么奇怪呢？摩西怎么会讲这种话？怎么会讲这种话？保罗怎么会这样解呢？你看啊，摩西所写的，保罗已经解了，历史上没有人懂啊。2000年来基督徒都没懂，今天再准备恢复。哈利路亚。你们要说什么呢？大声一点吧。主的话在他的恢复里向我们打开。好，往下，我就快点，因为太长了啊，太长了。然后呢，我现在就翻到第四大点。我们若将律法的每一部分、所有的诫命、典章、律例、训词和判语，当作我们所爱之神呼出的话，他就是基督嘛。这些话都是基督啊！你对基督应该怎么说呢？主啊，我爱你。你不要把它当成一个判例，你去外在去实行。你要以当他是活神的话，他呼出，你息怒啊！这个角度对就对了，角度不对就在咒诅里，角度对就在祝福里。当作我们所爱之神呼出的话，我们就会有律法做神活的话。那灵是神一切所事的实际，因此基督作为那灵乃是律法的实际。以下我就念给大家听了。律法是神活的话，其功用是将活神供应给寻求他的人。这都是诗篇119篇了。其实不要说到新约了，即便在旧约啊，很多那个寻求神的人对待律法的态度不是行哦，对待律法的态度是呼吸他哦，爱他哦，享受他哦。比如说神说除了我以外再没有别神，有的人就说再没有别神，你没有别神，没别神啊。神的话说啊，这个敬拜偶像的不要追讨他的罪。那我现在没有敬拜偶像，谁也不会追讨我。你把它当诫命啊，你就看，哎，我现在信神了，所以我第一条也守了，我没拜偶像，我第二条也守了，我没有这个我也守了。如果是这样，这个律法跟你啊，跟你就很远了。
慢慢律法再读再读啊，你就发现你是失败的，再读再读你又错了。那这个正确是怎么读呢？神说除了我以外再没有别神。你说是的，感谢神啊，除了你以外我再没有别神。哦，神啊，除了你以外我再没有别神。你知道啊，律法是神的婚约。那个男子对他追求的人说，除了我以外再没有，你不要再有别人。是一种训示呢，诫命呢，还是一个爱的提醒呢？那你对这位新郎你要怎么说呢？是啊，除了你以外我没有别的。主啊，我爱你。那个角度一不一对一调整啊，整个律法对你都是神的呼出啊。第二，律法是神活的话，其功用是将神自己作为生命和光分赐到那些爱律法的人里面。第三，就提到它的功用是苏醒人的魂，快活人的心。第四，带来救恩。第五，是使我们坚立，安慰我们，滋养我们。第六，就是扶持我们，使我们得救，并使我们有盼望。其实你去读那个律法诫命里头都没有这些条文呢、啊，都没有这些条文呢、啊。但是那些爱的人呢，都读出这些东西，他越享受越有盼望，越享受就越爱他，扶持我们，使我们得救，使我们有盼望，做我们的业份，使我享受神的面以及他脸上的光照，享受神做我们的藏身之处和盾牌，也享受神的帮助和善待，又使我们有智慧且通达，赐给我们正确的明辨和知识，保守我们不犯罪，不走一切的邪路，保守我们不拜别，使我们脚步稳当，并使我们胜过罪孽，好不好啊？好，十四点一同宣读一遍。
你要将律法的这一切的话清清楚楚的写在石头上。我告诉大家，这个实在是神的纪念，神就是在做这一件事，立起石碑上头写的律法的诫命，坦白讲是没有人能遵行。在这个没有人能遵行的旁边是有祭坛，上头是有祭物，是燔祭的。谁能满足神的要求呢？只有这位基督啊！律法是基督，石碑是基督，那个祭坛也是基督，祭坛上的供物还是基督。我告诉弟兄姊妹啊，你我今天一定要懂得一件事，圣经上所启示的全数都是基督。坦白什么？坦白说，石碑上的律法就是表明他的成为肉体具体化身的基督。石坛祭坛表证十字架上头的祭物，燔祭还有平安祭，燔祭全然烧给神，神在那里闻到馨香满足；平安祭解决神和人中间的平安，叫我们可以在那里吃，叫人能够满足。你我达不到的，律法的要求是达不到的。感谢赞美主，他满足了神公义律法的要求。今天在他死而复活里，亲爱的弟兄姊妹，你我永远要记得，进去美地的头一个你看见的就是石碑立起来的律法。石坛上是有祭物，有燔祭满足神，有平安祭来满足人。亲爱的弟兄姊妹，这就是生命祭。坦白讲，今天呢，时间的关系啊，我没有办法加很多，就讲了这么多就可以了。弟兄姊妹，我们没有把你读完了，你回去好好读。那个剩下的，导言被讲再讲啊，今天没有办法讲啊。感谢赞美主。